现在滑滑梯了。问奶爸呀，你在干什么呀？给妈妈踢竹子吗？你踢完了吗？可以和我玩耍一会儿吗？还入味。你看里面还有哦，我都在这儿呢，我在不上吃饱两只宝一只。吃完了。哇，在这高不懂对。对啊。哎呦！来一下。快！现在他吃完了，才吃了。你是不是这样抱着妈妈的？我扛起就跑了。哦，你看他全跑。他在抱些大叔是啥子？四脚长天，哎呀，还想耍舍不得。哎，妈妈就在这边了，你要哎。什么？哦，你看走嘞。我带他运动，要不然天气好。踢下去了，手本坐下去了。带他营业了。你看他带他一起散步。哦，真的是要带他运动一下，要不然熊了就懒的。